这种凉席的受众究竟是谁呀？为了让我家猫夏天更舒服，我用了很多凉席，麻酱皮、加脚毛、加肉、加一切能加的东西，可以称为猫见愁。按摩席，舒不舒服我不知道啊，挺硌脚的，我家猫都瘸了。用了之后走都不会路了。不撞南墙不回头。粉丝说了，猫咪喜欢睡竹席。竹席来喽，用吧。还用，脚都给我夹麻了，这也太疼了。男生夹子都提上正步了，神用神用吧，我可不敢用了。有这么吓人吗？稍息，立正。有。夹子气得四肢都不听话了。你没事吧？我不吃溜溜梅，我给你分享个经验。烂梗之王，你看，握着不动好像就不夹毛了。来都来了，我试试吧。哎呦，我的屁股！破凉席，叫毛，搞烂你，把毛还给我。娘嘞，搞不烂，还是卧地上睡舒服。谁说不是呢？